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欢迎大家收看本期探秘微见，我是爱旅游的小薇。今天就带大家了解乌克兰的泼水节。每个国家都有属于他们自己的特色节日，就好像我们中国就有中秋节、端午节，美国就有万圣节、复活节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乌克兰的火爆泼水节，男人和女人看对眼了就可以抱走，场面一度无法控制，和小薇一起去看看吧。乌克兰这个国家相信大家都不会太陌生，这个国度盛产帅哥美女。乌克兰它位于欧洲东部，是一个资本主义国家，它的工农业尤为发达，有着欧洲粮仓的美誉。乌克兰的泼水节有着悠久的历史，它在本国的复活节后第一周开始，持续时间为3到7天。每年的乌克兰泼水节可以说是全球男人最热爱的一个节日，在当天所有的乌克兰美女都会精心打扮来参加泼水节，所有参加泼水节的男女都极度兴奋，场面十分火爆，甚至一度失去控制。乌克兰的泼水节也是寻找另外一半的最好节日，泼水节当天简直就是一个艳遇的天堂。众所周知，乌克兰是全球美女最多的国家，乌克兰的美女大多数都是混血儿，长得非常的漂亮，五官非常的精致，身材比例非常好。由于乌克兰的男女比例失调非常严重，女性占据全国56%的比例，可以说乌克兰简直就是个现实版女儿国。在泼水节当天，无论男女，只要你有足够魅力，就会有很多人向你泼水表达爱意，这也是当地示爱的一种方式。如果你不喜欢他，你可以不用理他，如果你也是和他一样有好感，那你可以选择向他泼水回去。这种方式其实也是一种恋爱前的确定方式，所以有不少外国的人慕名而来参加这个泼水节。如果你是一个胆子大的男子，你可以直接对单身的乌克兰美女泼水表白，甚至亲吻对方。很多乌克兰美女基本都不会拒绝，甚至很多乌克兰美女看见自己喜欢的男人，其表达方式会比男人更加直接。小伙伴们是不是按耐不住蠢蠢欲动的心呢？好了，本期的探秘微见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我们的小伙伴别忘了点击关注、分享、转发哦。